出入公共场所请戴口罩，勤洗手。若有身体不适，请尽速就医。动物园提醒您。 密集广播每10分钟就提醒一次。随着武汉肺炎侵台，木栅动物园防疫也动起来。除了加强广播跟跑马灯宣导，告示更是整个动物园贴好贴满。而另外呢，在动物园入口处旁边的游客中心里头呢，就有提供着所谓的红外线额温枪，还有消毒水，另外还有民众最常使用的口罩，来供民众自由取用。 全面加强戒备，丝毫不敢轻忽。尤其便是武汉肺炎已经出现了升级版。根据武汉人民医院资料，有患者就诊时没有发烧，也没有咳嗽，只有没食欲、呕吐、腹泻等症状，也有出现只是神经系统症状，或是心慌、胸闷，甚至是只有眼睛有结膜炎现象，通通都被确诊中标。是有一些轻症的病人，或甚至是没有症状的带源者，他就把病毒传给别人。 可以预期说，它至少是20%以上的轻症。刚才看那个资料哦，以前 SARS 是因为它到发烧以后才开始会有传染力。那如果有非典型案例，这筛检方式就要再想一下，这个恐怕要有新的方法。台湾出现3起确诊个案，加上武汉不典型案例连环爆，全台紧绷神经。身为市长兼医界权威柯文哲这样直言：应该还会增加，大概还是2个，一个戴口罩，一个勤洗手，大概是目前想到是这2个。病毒强攻之际，做好最强防护，杜绝疫情扩散，关键时刻人人都得小心。记者黄家伟、陈月台北采访报道。